感谢开世达国际集团盛达地产特别赞助播出。解读美国投资资讯，分享美国置业商机。大家好，这里是 ACM 萌传媒美的置业特别节目。我们今天，我是主持人文丽。我们今天邀请到了开世达国际集团的副总裁 Sophie， 为大家解读美国的在资产管理、在房地产方面有些什么特别的一些诀窍。Sophie， 你好。大家好。Sophie 是非常年轻，而且虽然很年轻，但是也非常的有经验。她在开世达国际集团管理了有35个项目，而且有跟100多个客户打交道，是的，所以应该，所以今天特别邀请你来给大家分享您的经验，还有一些什么样的一些诀窍。没问题，对，因为也这透过管理这30几个楼，跟了100多个加起来房东房客打交道6-7年的经验，我希望今天可以，应该是可以分享给大家一些有用的经验，这样。对，那么有一个问题，首先因为像很多人都知道这个资产管理，但是具体的比如说它资产管理包括哪些内容，一些什么样的特别的，你跟大家介绍一下。 OK， 好，我觉得有3个最重要的。第一，资产管理其实跟物业管理跟那个经纪人买卖的这三个东西有一点区别，因为经纪人在带你做买卖出租，他大部分在做的事都是只是一个时间点，例如说买的时候、卖的时候或出租的那一个点，他的任务结束了就结束了。那物业管理 的经理人，他主要只负责楼的维修状况，房租收得起来收不起来就好了。那他们常常在决定做决策的时候比较难想到一个长期的，就是说那所谓的资产管理，就是说他在分析这个所有的决定的时候，都是从买的那天开始到开始出租的时候，中间每一个细节还有这个物业在经营管理的时候的成本的控制等等，一路到最后再卖，甚至是说在过程中贷款有没有机会可以找到更好的条件等等的。所以呢，其实所谓的物业管理，他在意的不是只是一个点跟一件事情，而是他必须要站在一个更高的平台上去跟所有，例如说做出租的、做买卖的，或者是说跟所有的房客、房东，还有所有的维修工人，这些部分都要在一个关系上，人与人之间的关系上，还有在合约啊，然后所有的合约法律条件上面都要做一个非常仔细的把关。所以听起来，我听起来是有些的复杂，因为毕竟术业有专攻，每个领域都有他自己的专业的。是啊，所以像这个物业管理、资产管理，涉及到房地产方面，它我知道有些人有分哪些方面。其实我们刚刚讲的可能有点复杂，最简单来说，房东最介意的就是说有没有办法帮我多增加点收入，跟帮我把那个成本降低一下。那收入增加了，成本降低了，那他的收益就多了嘛，他净赚的报酬就多了。那其实对于资产管理的经营来讲，最大的任务就只是这两个，增加收入跟降低成本。比如说涉及到比较具体化的，像我记得应该比如说有资产管理，有对于住宅的资产管理，还有对于商业地产的，所以您跟大家分享一下在住宅方面要注意或者规避哪些方面。OK， 其实住宅管理跟商业管理我觉得最大的不同是这样，在美国所有的不管是出租管理，所有的东西都是要根据合约走，白纸黑字是最清楚的。那所以说在商业的部分，其实合约的部分要看得非常的细节，例如说什么时候租金的权利义务等等的，这些都要看得很细节，那仔细。那住宅的部分一样也有合约，但是就像很多人都有自己出租管理的经验，大部分的合约都是制式的合约，所以呢更多的部分呢是您自己在管理这个住宅的部分的时候，有没有办法有一些小细节是没有写在合约里面的。比如说哪些小细节？例如说呀，像在那个住宅的做住宅的房东最气的就是常常听到房东讲说，哎呀，我的房客把我的房子弄得一塌糊涂，或者是说一天到晚打电话来给我叫这个叫我修这个修那个，可是他们常常觉得说这个东西应该不是我的责任啊，那房客就会觉得是你的责任，所以常常到在过程中就会弄得房客房东的关系不好，房东又觉得花了很多的银两，然后花很多钱去修，那
合约到期的房客又觉得这个房东对我不好，然后也不想续约了。那为了规避这方面的问题，对，我们应该怎么做呢？所以呢，第一步一定要先仔细的看清楚到底什么东西是你的权利，什么东西是你的义务，房客的也一样。但是房客大部分啦都不会花时间去看合约，他搬进去那天就很开心，想着要把家具搬进去了这样。所以像我自己之前在做物业经营的时候，我都会愿意就是说在搬进去的那一天，房客搬进去的那一天，我就会带着我的笑脸花一个小时的时间告诉他说，哎，你搬进来之后有什么东西你要注意的，那我都会说，哎，让我快速的带你走一下这个房子什么东西要注意。那在这个过程中我就会提点他了，例如说走到那个冷气房，我就说，哎，你的那个合约规定的哪一页跟你说你每两个月要换一下那个滤网哦，那我就会提醒他，那房客他就会记得了，不然有的时候他也不会看。或者是说，哎，在厨房有那个食物处理机 garbage disposal， 我也会跟他提一下说，哎，所有东西如果坏掉了，房东会帮你修，不过呢，如果是你自己不小心丢了什么东西，例如说是汤匙什么丢进去，那到时候修了之后呢，可能就变成是要你来负责这个费用。那或者是说我看看这个房客有长头发，知道说常常洗头发会堵塞下水道，那在合约里面其实这也是房客的责任，但是如果等到事情再发生了，大家再来扯皮的时候就会很不好。那所以我也会提早跟房客说，哎，你要注意哦，这个合约上面是你的责任，那我建议你可以怎么做。所以常常就是说在事前在这个环节上你先做足了，那事情就少很多，防范于未然。对，没错。所以作为一个专业的资产管理公司专业的经纪人，对，一定要给房客把这些事前都把它讲清楚讲明白。没错。还有一点就是我也知道在不管在马里兰州也好，维吉尼亚整个美国都有出现这样的问题，有些房客他付不起房租，是，而且有些州的法律还规定你还不能赶房客走。对，那么这种情况对于房东来说就是一种很特别气氛。对，那我们应该怎么样来规避这方面的问题呢？对，好的。所以其实第一步骤就是说防范于未然，防范的部分我们在筛选的时候要怎么做，跟真的发生的时候我们该怎么做。在筛选的部分，我们在选客户的时候基本上有三个东西都非常重要。第一个就是说他有没有办法付得起房租，那通常呢我们会要求他的薪资是房租月租的乘以40%。哦，对，所以假设说这个房租是一个月1500乘以40就是60000，所以就代表说这个房客最少要一年要可以赚得到60000块，那才代表说他这个薪资的水平是可以让他有能力去付一个1500一个月的房租。所以这是第一个最简单的 income 的部分。第二个步骤就是要看他的信用，因为如果这个房客常常什么信用卡还不付，什么都不付，那他就有这样子的倾向，就是说会去晚付这个钱，所以查信用是非常重要。还有一点也非常重要，叫做这个人以前租房的历史。那租房的历史如果所以在合约上面他在提交申请书的时候都会希望他要求他要把那个现在的房东的电话写一下。那我自己的亲身经验很有趣，打电话过去给之前的现在的房东的时候，第一步先问他说，哎，他有没有乖乖的缴房租，那你就会知道有没有。那但是如果 我自己就会多问两句，有的时候就会知道说这个房客到底生活习惯好不好，会不会常常给你很多麻烦。那很多时候你会得到更多的资讯，然后呢可以帮助你去做决定。所以基本上就是收入、过去的出租经验，还有呢就是他的信用状况，这三个是前期最重要的。那如果这三个都非常的好，你当然就是赶快把这个房客给收进来。可是如果有的时候有一点点东西没有这么的完美，但是你又希望不想要房子继续放在市场上没房租的时候，你就可以跟房客说，哎，那不然这样好了，如果你愿意多付一点房租或是你多付一点押金，那我们就可以同意让你做我的房客这样。那很多时候房客想要这个位置的时候他是愿意付房租的，但是每一周规定不一样，像马里兰州你最多最多只能收到2个月的那个房租作为你的押金。那这是前期嘛，那等到事情真的发生的时候呢，就是说你每一个月房客基本上都是1月房租到期，1号房租到期，10号的时候就是他的截止日期，如果再不交的话大家都要拉警报了。所谓的拉警报就是说晚几天你知道他可能是没问题，可是他真的拖了，在还没10号之前我们就会温馨的提醒说，哎，是不是晚了。那如果过了10号他还是没有缴的话，在你提醒过之后还是没有缴的话，那基本上你就要
程序上面你要发那个 certified letter， 那所就是要开始有证据，就是说，哎，我已经有给你一次通知、两次通知、三次通知，所以你到时候如果真的上了法庭，不能够说是我忘了或我不晓得，所以你在寄这个信出去的时候，记得要去邮局用的是 certified letter， 所以要有他签收，有证明说他已经收到，所以就赖不掉了。那真正如果真的要到要请律师写信去告他的话，基本上从你 file 这个就是房客没有好好缴房租这件事迟缴了，到真的把房客赶走了，一般来说一个月到两个月的时间最少。所以为什么我刚刚说在收押金的部分，如果你可以收到两个月，那如果你之前可以收到两个月，那当事情发生的时候，你在该提醒的提醒，该请律师告他的时候告他的时候情况之下，就算发生了，你的损失还是零，因为你有你的押金可以来 cover 这些所谓的律师费，或是你损失掉的房租这样子。所以这个东西是非常的重要的。对，是的，所以这个有效的管理是非常重要的。那么有说到专业的资产管理公司，它可以为投资人或者是提供更多的价值。对，这方面我想除了体现在就是这种住宅方面，更多的应该是商业地产的管理方面，是吧？是的。你给大家分享一下怎么样能够提高，就是在客户或者投资人买了这个地产项目以后，那么怎么以有效的管理方式来增加它的价值。 OK， 好，其实住宅只是免去麻烦，真的要赚很多钱也不容易。商业的部分好的管理可以带来非常多的增值。那我今天举几个例子，让大家比较容易了解。例如说，我今天带来了一栋楼，这栋楼呢是我之前管理的，它是一栋在那个办公室的楼，在 Alexandria。OK。那基本上它的一楼呢是 Wells Fargo， 就是一家银行。嗯。好的。那我们自从房东买了这栋楼之后，我们做了几件事情。那其实这个都是透过过去的经验来做的。例如说，我们观察一些小事情，那从这些小事情上去增加价值。例如说，这个地方停车很麻烦，那我们发现别的附近的 neighbor 邻居会来我们这边偷偷的停车。那这样的情况之下，那你让他们停免费，然后你还要去管理他们，很麻烦嘛。所以当我们发现这件事之后，我们就直接去观察到说都是谁来停我们的位置呢？那我们知道之后，我们就直接去联络这些来停我们位置的这些邻居们，跟他说，那我们现在开始决定说，你们如果想来的话，那我们就让你正式的来使用，那我们一个月就收你一个月的停车费，大概120，那你去外面租公家的160，那我们这边还是算对你很好的100块一个停车位。所以就因为这个小举动，你发现这个机会，一口气租了10个，一个月就多了1000多块的收入，这是第一步。第二步呢，就说因为它是银行，那大家知道银行的生态变了嘛？那银行以前需要很多的位置，现在大家都在网络上存支票， 对，所以其实大部分的银行它的位置都是在缩减的。以前可能租了20000多尺，现在只愿意10000多尺就可以了。那我这个房东在买的时候呢，很多人看到的都是危机，就说哎呀，以后银行把位置缩减了，不租了，你银行你的收入就没了。那时候我们跟房东的说法就是说，你不用担心，因为呢银行呢，因为它是大公司，常常都付一点点的房租。那你现在在 Alexandria 这个市场很好，你让你租给外面小的客户的时候，你瞬间房租会多50%。所以呢，我们甚至是主动去跟银行说，哎，我看你们租的这个有好多位置，好像现在也没有在使用嘛。那虽然你们的合约上面是写说你们还有20年的租期，不过如果你们用不到的话没问题，房东这边愿意让你可以提早终止。那其实大部分的房东不会做这样的事，因为你觉得你少了一个房客，少了一个租金，但是因为我们的经验，我们知道说这个市场有这样的需求，所以反而是我们主动跟银行说，那不然你想解约的话，我让你先解约。那解了约把位置拿出来之后，我们再去租给别的房客，直接收入就从一尺的收入就增加了50%左右。那这是第二个工作。所以你租给别人的比租给银行的多很多。对，没错。而且大家都开心嘛，银行也不想要。 对，那有经验的这个经理人，双方都得利。对，然后有经验的经理人就知道说，虽然合约上面写的是照规矩，但是我们还是可以去告诉房客说，我知道如果你愿意的话，我们还是可以用律师请律师，或是照程序把这个合约做一个更改。
那在大家都得利的情况之下，所以这种专业的资产管理公司，专业的经纪人像你一样，就是也是一个特别的有心人，对，要善于观察怎么样从哪些细小的细节，细小的细节去观察，给客户给投资人 对增加利益，没错没错。所以很在所谓的资产管理呢，其实有非常非常多的细节，你要了解几乎所有的房客，这个物业所在的地区等等的，所以需要非常多年累积的经验，有的时候你才会有这些想法，这些idea， 知道说怎么样可以帮这栋楼赚更多的钱这样子。那像我刚提到这栋楼呢，我提了两个替那个增加收入的方法嘛，那还有一个就是说，像现在很多楼它可能有地下室，那像这栋我们就是说我们也把地下室重新装修，因为市场上的需求太强了，我们就把地下室重新装修，也找了房客进来，那瞬间原来的那个年收入一年原本只有二十几万，那在我们花了三年做了这么多有的没有的事情之后呢，那总共把那个收入一口气从二十几万增加到三十几万，有将近涨了50%的收入，这是很大的差别哈。对，但是中间做了非常多的事情，对。那所以这是其中一个例子，对，就是如何透过很多你的想法跟经验，增替这个收入来增加，让收入来增加这样子。所以在这么多年的对于商业地产的投资、商业地产的管理方面，你觉得最大的挑战是什么？最大的挑战呢、我觉得那是一个你要最大的挑战，好，我晓得，就是要非常的仔细，你要先了解跟看了所有的合约，包括跟房客之间的合约，然后还要知道说你所有的工，例如说帮你做各个的 vendor， 就是所有的来做冷气维护、做电梯维护，各种你跟 contract 中间的合约你都要看得非常仔细，然后呢，所有都是在仔细的这些条文之中去找机会，创造更高的收入跟降低成本。那所以就是要非常的 detail oriented， 非常非常的仔细，对。然后呢，永远都要，然后在处理这个所有的危机的时候，你都要非常的冷静。例如说，像我之前管理的楼，例如说淹大水，或者是说下水下太多，或者是说有火警报等等的，那在这个时候当所有人都非常 panic 非常紧张的时候，你去的 你出现在房客跟 房东的面前之后，就是要我可以来处理，我知道该怎么做，那这有的时候要非常多年的经验，你才可以是在没有事情的时候观察到细节，帮房东增加收益跟降低成本，在出了事情的时候你还可以很冷静的知道怎么样在第一时间做最好的事情，降低损失，这样。对，的确是这样。我觉得在商业地产，尤其在美国做商业地产，能够做得很成功，确实要遇到很多的挑战。因为首先你面对的客户，因为在美国能够买这种 shopping center， 不一定，基本上以美国人为主，主流的为主。当然，华人我知道也有很多，也有很多人，很多国内来投资的，他们也买了 shopping center。所以第一步你要跟这种投资人，对，就是这种 shopping center 的这种。就所有主人，所以给他交流哈。对。另外一方面，包括租客也是。对。零楼八面就是各个方面的鱼龙混杂，有的时候。所以你要去面对每一个不同阶层、每一个行业、来自可能每一个国家这样的人，确实有很多的挑战。文丽，你提的这一点实在是太精辟了，因为我刚刚还少提了一个，就是说其实 people skill 跟人之间互动的这个能力要很好，就是说特别是房客真的是各种样式的都有，有一些房客呢他迟交了房租，你写一封存证信函给他，他就乖乖缴了，因为通常这种就是大公司 的客户。如果有一些客户他是那种 individual 自己一个人开公司，那他有时候自己家里或是什么有一些特殊的状况，他有压力，那我过去的经验，这样的人你发存证信函一样要发，但是你逼他太多，他最后什么都付不出来，那有的时候就变成是你要打电话去，要关心他，听他聊天，告诉他我愿意跟你一起合作，怎么样可以把这个事情解决，那这样的情况之下他才付得起房，才愿意缴得出房租。或者是说有些房客他其实还蛮奸诈的，他会跟你说一套做一套，那你就要表面上相信他，但是实际下你还是要请
例如说工作人员或是说做这个别的房客去帮你看说这个房客是不是在偷偷做一些事情，然后讲得很好听这样。所以很多时候 people skill 很重要，您讲的完全没有错、嗯、对对对。所以像这么多年以来你从事资产管理方面也积累了很多的经验、嗯、积累了很多的技巧与人打交道的技巧，边做边学的、嗯、对，那是非常非常好的、嗯、所以那么对于很多有些投资人来说、嗯啊，他们首先要选择一个好的资产管理公司。如果他买了一个项目，对，买了一个地产大的地产项目，那么对于一个专业的这个专业的管理公司来说，你给他们什么样的建议？他们应该怎么样来选择一个好的资产管理公司？是的，好，其实我觉得就像就是做 interview 吧，就是做你就是问问题。你多问问题你就知道说这个这家公司到底有没有经验。所以例如说假设说有经纪建议你跟你说他这个时间点买很好，那你就要问他说 OK， 那你的想法是以后可以做怎么样的事，例如说怎么样可以增加收入，为什么这是一个很好的投资项目，以后怎么样增加收入，以后怎么样降低成本，你就问他看他不会告诉你一些他心里有的想法。然后呢，或者是说请他告诉你说过去他们公司管过的楼有哪一些，那请他提供真实的数据，就是说他管了，例如说管了几栋，然后呢每一栋管理的经营绩效是怎么样，买进的时候的收入是多少，他管理了3-4年之后的收入跟费用又各是增加跟降低多少。然后呢其实然后同时之间呢，就是说你要清楚你在跟这个就等于是像 interview， 然后你让他多跟你自我介绍他们公司能做什么跟他们过去的经验。我觉得实际上做出来的东西是不能说谎的，所以只要他可以告诉你他过去的经验，你知道他有过去这样很好的经验来做的时候，我觉得你就可以不用担心。但是重点是还有一件事很重要，最简单的就是说这些事情绝对不是一个人做得起来的，是需要一个团队来做的。 对，就像我的公司就是说我们财务的部分要有专门的 CPA 来做，因为每一年它有不一样的一个处理的报表的方式，那每一个合约上面规定你要怎么样寄给房客账单跟怎么样把钱给房东也都有专门的规定，每个合约都不一样，所以财务的部分要专门的 CPA 来做。那资产经理呢，要有资产经理物业经理的这个部分，每天就是要常常跟所有的这些房客房东跟所有的这些工人打交道，同时之间你还要有一个你要有一个团队，就是说他可以去有楼有事的时候，他可以直接像 building engineer， 就是说他可以直接到楼里先去看看发生什么样的事情这样子。然后同时这个团队里面也要很好的 leasing agent 经纪人，他可以同时间继续去帮这个房子做招租，找到更好的房客来增加这个收入，所以绝对不会是一个人做得到的。所以都是对一环扣一环，一个团队运作，而且是一条龙的服务，是的，给大家提供。只有这样才有办法可以把所有的机会都所有可以实行的增大的这个效益全部都执行到这样子。对，所以我觉得你们公司也是很不容易哈，做一个华人的商业地产公司能够跻身于美国主流，而且能够抢他们的生意，这真的是，其实就是需要功力的。对，其实我们还是，我觉得作为华人的这个资产管理公司，我必须要说，还蛮自豪的一点就是说，因为华人，我们大家亚洲人其实都比较精明一点，对，大家都更精明，更知道说怎么样可以省钱跟增加效益，所以如果所以更难打交道，对，没错，所以有些时候你跟美国人的资产管理公司做事的时候，你有些好的想法，像我有很多时候都是跟房东学的，房东有时候会给我很大的挑战，说，哎，我们做这样吧，这样增加收入会增加，哎，我们这样做吧，这样我们可以省钱。那如果你去跟美国人的公司讲的时候，他就会觉得，哎呀，怎么这么麻烦，你们怎么这么爱计较，你们怎么这么的贪小便宜，他们是比较的，对，比较有板有眼，是的，然后他就说没有办法，你一定要照程序做，你只能够用这几家公司，其他我都不能用。那像我们的话就会比较，我觉得很多时候也是跟房东学的，就是哎，我就会看得到说，哎，原来有这样的可能，那我就房东给我一些建议，那我就是在法律规章条件规定可以的许可之下，我看看有没有办法去执行。那房东有的时候要我比价很多家，那我也会
抓到一个大方向，真的去帮房东想想看说，哎，有没有可能我不用这家大公司，而是用好多家小的，直接付给工人，那可以省下多少钱这样。所以也要很感谢很多的房东给我这些挑战，让我们学到更多，就是可以跟美国人公司比起来，我们更有弹性，这点我是还蛮自豪的。对对，而且更有弹性，很多有的时候很多东西都可以沟通交流的，对，从中然后找到一些更多的商机，然后给他们提供更多的价值。是的是的，那确实是真的很好。好的，非常感谢你，谢谢大家，你给大家分享了这么多有用的信息，谢谢，而且给广大的一些投资人，而且尤其在不管是即将想要投资在美国的地产项目，或者已经有大型的地产项目的，我相信刚刚 Sophie 的分享一个给您提供更多的帮助。好的，谢谢大家。地产理财、移民留学、开始达国际集团。追求卓越，盛达地产。